家长都会期待的是能不能有一些非药物的治疗的一个选择。那目前有实证的确认有帮忙的就是行为治疗哦，那行为治疗当然就是跟小孩啊做一些讨论，然后做一些记录，然后带到啊临床心理师那边跟临床心理师讨论在家里怎么样来协助小孩改善他的刚刚提到的这些冲动啊、专心啊、这个坐不住的这些问题，用一些行为改变技术来改善孩子的这些过动的症状。那另外啊就是亲子效能训练，就是提高家长在教养过动儿小孩的能力。那这个也很多都是跟临床心理师做讨论这样哦。那过去也有研究说，哎，过动的小孩如果能够有一些运动，对于过动的症状会有帮助的。在美国其实这几年也有一些新的神经刺激仪器或者是一些电腕这样的一个游戏的训练啊，宣称对于注意力会有帮助。不过这几年的这些新的产品目前在台湾并没还没有看到有上市这样子。那台湾其实过动最常被提到的是感统的治疗，但是比较可惜的是感统的治疗目前并没有实证的研究对于过动的核心症状会有帮助。那另外就是有些家长可能会搜寻到有关于啊食物啦、过敏这些的一些食疗的部分，那这个部分也缺乏实证啊。那有些家长可能会试着用茶经啦、静坐啦、冥想这些，那这个也不认为有治疗的效果哦。那针灸目前也缺乏实证说对于过动的治疗会有帮助。那过动一般来说他们的啊社交技巧都不好，那不少的学校或者是医疗机构会提供社交技巧训练，那当然这个对于过动儿在处理人际关系是有帮助，但是对于过动的核心症状并没有实证说会有帮助这样子。那这几年有一个新的技术是神经回馈治疗，不过这个目前对于治疗的效果也还有待研究。